为了提升民众的居家安全，福兴消防分队头一届要来实施着下乡定点发放助警器。民众领到助警器了后，会当家己提灯储装，只好免费补助一粒。希望这个装饰率的遍布整个福兴乡。福兴消防分队正在整理火灾警报器，为了提醒民众的居家安全，除了绿色乡亲，消防队拢会去装饰以外，即卖也来开放予居民领取，只好免费补助一粒。希望福兴乡会当达到100%的安全率。我们为了加强提升我们福兴乡民的居住安全，我们福兴消防分队将持续扩大办理住宅用火灾警报器的劝募以及宣导活动。让更多的民众可以更加了解助警器在有效侦测火灾发生的优异效用。另外，本分队也会透过各村里长以及义消与复宣等志工团体扩大宣导。此外，我们会采用实地走踏的方式，透过本乡各村里的庙宇活动中心，采用定点发放的方式，以方便本乡乡民能够更加方便的去申请以及领取。另外，民众也可以透过来追踪我们福兴消防分队的 FB 脸书专页，以利能更加及时掌握各地点的发放时间以及位置，也可以获得更加有关的相关知识以及申请流程。民众只要符合条件，就能免费领取助警器。到底你福兴的乡亲，2月28日会当来到大仑活动中心领取，莫看伊小小一粒。有也当两早提醒，民众得当及时得心。台中华新闻林桂英、福兴彩虹报道。